彰化白果山曾经有全台湾最长磨石子溜滑梯，以此呢成为中部代表性的游憩区。不过因为溜滑梯不符合现行的安全法规，遭到拆除，观光署投入了千万经费整建，在原地打造一座长大约26米的管状彩色溜滑梯，还特别复刻两座磨石子溜滑梯向回忆致敬。那么园区在昨天开放启用，吸引很多大小朋友前来游玩。从高处一路往下溜，体验刺激快感，白果山溜滑梯强势回归。好玩到小朋友疯狂排队溜个过瘾，彩色管状溜滑梯全长26米，有3层楼高，一旁还有两座水蓝色跟暖橘色10米长的磨石子滑梯。白果山全新打造3座溜滑梯，向回忆致敬。我们没玩过啊，想到这次开幕，我们先来看一下。彰化白果山曾有全台最长溜滑梯，是中部地区代表性游憩区。不过溜滑梯坡度不符现行安全法规，在去年7月拆除后，观光署投入4000多万经费整建园区，还建设全台第一座2.5米的台湾观光大使欧熊组长装置。欧熊游戏区来正式开幕，那在过年前哦，那大家非常开心哦，来迎接这个地方哦。白果山以崭新面貌重生，不仅是六七年级生的回忆，现在更是家长们带小朋友周末放电的好去处。记者戴荣茂，彰化报道。